调查人员检查了所有的残骸，发现飞机的配件没有缺失，这证明飞机在空中没有发生结构性损伤。他们又检查了飞机的引擎，发现2个引擎的涡轮发生了同样的扭曲，这说明撞地之前飞机的引擎还在工作。飞机以机头撞地，调查人员怀疑是不是还有其他机械故障。他们查询了该架飞机的维修保养记录，调查人员发现了一份适航性报告没有执行，指令要求检查螺旋桨基座有没有裂痕。调查人员再次找到飞机螺旋桨的残骸，希望能找到飞机坠地前螺旋桨工作情况的证据。如果螺旋桨在坠地时依然运转，就会被抛出事故现场；螺旋桨要是没有运转，就会散落在附近。根据现场残骸散落痕迹，调查人员发现螺旋桨碎片距离其他残骸有好一段距离，所以螺旋桨当时是运转的。调查人员将注意力转向了事故发生时的天气情况，资料显示那里有严重的积冰，而且调查人员还发现签派员提供的报告没有提及潜在的积冰危险，也就是说，当时机组只知道有结冰的风险，但并不知道情况很严重。显然，签派员拿到的天气报告是不对的。调查人员又从机场方获知，机场的气象预报室会在下午4点下班。这份签派员提供的天气报告已经超过5个小时了。在萨博340上，机翼前缘大部分地方都安装了橡胶除冰套，除冰套充气就会撑破附着在机翼前缘的冰。他们找到了飞机的中央警告面板，上面有飞机的大部分警示灯。他们分析了每一盏指示灯的灯丝，灯丝通电，指示灯就会亮起，撞击一刻。如果灯亮起，变热的灯丝就会拉长，不会断裂。调查人员发现5428号班机上的指示灯灯丝被拉长了，这说明飞机的防冰系统开启了。那么就剩下检查是不是除冰设备故障引起的事故。调查人员从残骸中找到了防冰阀门。防冰阀门的主要功能就是控制加压空气的流量，来给除冰套充气。他们对阀门进行了充气测试，发现有足够的加压空气通过阀门让除冰套充气膨胀。看来飞机的除冰系统是正常的。这时，调查人员终于接到了华盛顿传来的飞行数据。他们首先检查了飞机的空速数据。数据显示5428号班机的巡航高度只有18000英尺，比预计的高度低了1000英尺，而且本应该提速的飞机却降低了空速，比飞行手册中规定的结冰条件下最低空速低了30节。然后飞机继续下降至14000英尺，空速也降到了138节。调查人员意识到5428号班机的事故原因是减速过快，导致飞机失速。现在调查人员需要查出为什么机组会在结冰需要加速的时候却减速了。他们发现，在15000英尺遭遇结冰的时候，飞机开始爬升，但仅仅爬升到了17000英尺的时候就没有继续爬升了。这里不应该是他们的巡航高度。调查人员想到了自动驾驶。自动驾驶会根据机组需求选择不同的设定。他们发现，飞机起飞改平后就启动了垂直速度。垂直速度是自动驾驶其中一个用来飞行时爬升的模式，可以让飞机以固定的速度爬升或者下降，但这个模式会降低飞机的飞行速度，满足爬升的角度。对照了飞行手册，调查人员发现，这里飞行员选错了自动驾驶的模式，他们应该选择维持空速，而不是爬升率。在垂直速度模式下，自动驾驶会加大飞机的仰角，从而维持所需要的爬升率。这在结冰条件下确实不合适的，这样会把机翼底部暴露出来，导致机冰的速度越快。此时，飞行员显然已经注意到了结冰情况，而且打算爬升高度避开结冰层，但是他们却忽略了空速。这时候，垂直速度模式的自动驾驶就和飞行员的想法背道而驰了。这个模式让飞机无法获得足够的速度，摆脱机冰。在接二连三错误的操作下，5428号班机带着机上的22人狠狠冲向了地面。